起，霜雪不完悲与喜，飞花摧桨断戈壁，秋处茅庐青色不可及，鸿鹄展翅苍茫只须臾，无所谓名歌错纵不惧，破天际渐渐此刻谜题，起落观景里蜕变出浩瀚勇气，不忘江湖路上历练成功侠义，年华一笑便是定西高歌心万里。少年梦逐浪如城，云长心镌刻年轮，年华未曾遇伤痕，敢闯荡才算人生，方寸剑棱角激扬青春，擦拭过岁月风刃，天涯凌云尽所能，是你我并肩又一倒是很久没有想起那天了。空空心若磐石。你听说过昆仑吗？那是一个很冷的地方，终年下着雪，雪落下千年都不会化。我在那里练了6年的剑，我的心早已像昆仑山的雪一样硬，心魔引对我没有用。若是前些年，我还真不是你的对手。不过现在嘛，小无心，现在王仁孙也败了，你要不要让你上面那两位小朋友来帮帮你？躲躲藏藏的，以为我没发现你们吗？小佐，咱们是不是已经被发现了？嗯。凉风率已立，游子寒无衣。我们走。小无心，九龙门的人马上就来找你了，想逃的话，就快点逃吧。逃不掉的。是，你的命能逃掉，但是你的命运逃不掉。睡觉。你干嘛？打打打，就知道打。你知道刚才有多危险？锦仙要是有杀你之心，你已经死了。
你看我现在不是没事吗？哦，对了，怎么回事？他们怎么突然就走了？我怎么知道？你静得跟狐狸一样，你还能有不知道的吗？可能是看见你那不要命的一拳吓着了，觉得不是对手跑路了呗。我倒是希望是这样。